电子业老板钟仪泰为了奖金大挑战，还特制秀服来参赛。为着你，为阿表，本身的衣服也是自己设计的，这是我太太的衣服，要剪下来。那一天我看到我太太有一双鞋子要丢掉，拍谁卖单黑呀？我听了就后悔。哎呦，千万别错过本周的明日之星 Superstar。